对，就是魔幻森林。它最少是绿色的。对，前面有个叫优美营地的，最少是绿色的。前面再往前，你再注意一下，我刚经过完全没有印象。我想要知道优美营地。然后导树，然后蕨类，然后魔幻森林的感觉。只要过去大家投资，它技术被他们到手之后，你那个产业就惨了，对吧？就用厂，那面板、还好，只有联电过去而已，它现在只学到28，最高到14纳米。对啊，大佬的然后。是不是很梦幻的感觉？还能回来啊？回来，就是偷偷回来啊！啊，杨梦中啊，还有一些那些。国军哥从雾里走出来。哇，入境拍摄。就是帮你录影啊。